你不能戴呼吸机，因为啥呢？戴呼吸机是纠正你睡眠当中缺氧的状态。你现在可以做的，可以戴那个牙套，通过牙套来调整你呼吸。这个是下颌骨，这块骨头，这是白的是牙齿。这个东西是不能固定在下颌骨上的，只能固定在牙齿上。通过牙齿往前拉，带动你整个这个舌体向前，你后面这个距离就宽了。在了吗？这了。之前就是因为睡不好，我俩差点离婚了。后面还是我日本的牙齿朋友啊给我推荐的这个，在国外人家这个早就流行了。之前什么喷的、贴的、鼻夹，还有又贵又占地儿的呼吸机啊，我都试过了。最后发现啊，真正好用的还得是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。我已经打卡了第29天了，睡眠助手是一点鼾声都没有记录到。其实打呼噜啊，就是当我们睡着了以后啊，这个舌头还有下颚往下沉，然后把这里给堵住了。戴上它呢，就是把这一块很好的给固定住，把这个给它抬起来，所以它压不住了，自然就通了。也就没有动静了。早起用完，把它往消毒舱里一放，既安全又卫生。刚收到的时候啊，这个牙胶它是平的，在开水里烫一下，是咬一个独属于你自己的牙膜，这样会更贴合，翻身睡觉都不会掉出来。刚开始的时候我也觉得它有点小贵，但是和去白房子配一个1000多比起来，那简直省太多了，还支持7天试用，而且啊，它还送了3对可替换的牙胶。你这样一套算下来能有好几年呢。其实打呼噜啊、噪音也都是小事儿，最主要的是对咱身体的伤害，可不能忽视啊。先拿开水烫个1分钟，拿出来咬个5秒，就这样开磨出来的牙套就可以直接去睡觉了。我之前就因为打呼噜啊，前前后后花了大几千，什么呼吸机啊、闭嘴贴、睡眠面罩全都试过了，最后发现真正好用的还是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。很多人都不知道打呼噜是因为咱们这块肉的原因，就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睡着了之后往后沉，压到这个通道了。你想这儿堵了，气过不来，不就变成呼噜声了吗？就这个止鼾牙套就是固定咱们的上下颚，包括咱们的舌根，让他们睡着了之后不会往后沉，就这儿通了啊，自然也就不打呼噜了。我带着它打卡了1个礼拜啊，连我的睡眠 APP 都没检测到鼾的声啊，真的把我给惊呆了。一开始我还担心是别人用过的啊，结果刚收到里面那个牙胶啊，它居然是平的，就你必须要自己开模，这样子1比1复刻下来，它的贴合度才会更好。你睡着的时候啊，不管是侧着还是趴着，它都不会掉出来，而且习惯了之后还不会流口水。你看它中间是有一条小缝的，就咱们睡着了之后保证呼吸的同时，就第2天早上起来呢，嘴巴也不会很干。关键一整套才100-200块钱啊，而且现在下单里面这个牙胶还额外送咱们3对，一整套用个好几年都不成问题。哎，你带了没？好，那你睡吧。这回不用分房睡了。之前因为他打呼嘛，我们前后花了好几千，什么闭口贴、呼吸面罩，连上千的呼吸机都用上了。最后发现还是根据呼噜原理设计的这个牙套好使。你看我老公已经打卡第20天了，就睡眠助手一点都没检测到。其实打呼就是下颚还有舌根睡着之后往下沉，就堵住的这个地方就变成呼噜声了嘛。你戴上之后，这个就很好的把这儿抬起来，不压到这里，通畅的就没声了嘛。这也是我日本做牙齿的朋友推荐的，它这个收到之后是这种平的，需要你放开水里面烫一下，然后拿出来做一个符合自己的牙套。只有这种1比1复刻出来的才会更贴合，不管你是睡觉翻身啊还是趴着睡，它都不会掉出来。就这么小小的一个，你就回老家或者带出去旅游都很方便。一开始我也觉得有点小贵嘛，但是现在收到手送了3对可以替换的牙胶，这一套下来可以用2-3年，就算下来还是蛮划算的。主要打呼看起来没什么，但对身体是真的不好，与其分房睡，还不如给他用这个会更放心。